拿下来也好，省得挂在墙上，每天看着心里烦。妈，扑克本在哪里？我明天要用。给你拿来了。原先这个户口本上是四口人，明天你们一办完了离婚手续，就剩我们两个了。又见到你笑脸，我说你一点没变，多随意的表演，时间飞越一瞬间，就像回到从前，但这应该不是我要的从前。下雨天的季节，再次走完这条街，多熟悉的画面，一首情歌，两个人循环了好几遍，紧握着双拳都没说想念，微凉的指尖像昨天，只远去的纪念搪塞无言，随时间会好一点，你已经走远，明天用什么去留差不多走了，这些文件交给你，那个账户你回去有用，好吧？好。喂，律师，一凡，快点，快点，一凡。快打120！好，一凡，你怎么样？一凡，快！喂，丁磊。呀，咱中午是吃顿安慰饭呀，还是吃顿庆祝饭啊？你别提了，我们根本就没办了。怎么了？办得不顺啊？我在民政局门口等了他2个小时，他一直都没来，给他打电话他也不接，不知道他干嘛去了。啊？那怎么回事啊？谁知道呢？嗨，我觉得我都习惯了。他陪杨芳芳的时候就不接我电话，陪他女儿玩的时候也不接我电话，陪他岳父的时候他更不接我电话。可是我们都已经走到今天了，他还是不接我电话，我真是太受不了了。哎呀，你先消消气，先别着急。嗯，他这种情况估计是不想离吧。反正这婚我跟他离定了。哎，我先不跟你说了，天凯给我打电话，我先接一下啊。哦，拜拜。喂，怎么了？喂，双燕，一凡被砸伤了，在我们医院呢。砸伤了？严重吗？现在昏迷不醒，正抢救呢。好，我马上就过去。他好像没听见似的，他从哪跑出来的呀？关键安全帽跑丢了。他好
好像在追什么东西。他在追这个什么东西啊？怎么样啊？你就是林一怀的家属？是，我是他的妻子。哦，好，请跟我过来，我把他的情况给你说明一下。怎么可能找他呢？是，林一怀是外创导致的颅内出血，现在令人担忧的是他还没有苏醒。那您的意思是？如果伤员72小时内还不能苏醒的话，我们担心他有成为植物人的可能。植物人？现在我们马上把他转至 ICU 密切监护。病人有神志，你们最好多跟他说说话，不断的交谈，刺激他的反应。最好是跟他感情亲近的人来做这个工作，效果比较好。好，我先跟他说，我是主持人，我每分钟可以说240个字，我先跟他说。小静，你听得到我说话吗？你已经睡了20多个小时了。你现在口渴不渴？你要不要起来跟我们聊聊天？嫂子，我那么说话有用吗？哥，妈现在一个人在家里，她什么都不知道。她不知道你在这儿，她不知道你出事儿了。晚饭的时候他给我打了一个电话，他说你一大早就出门了，跟嫂子去民政局办手续，为什么还没有回来？然后他说他给你打了很多电话你都没接。我就跟他说，我说妈你别着急，哥他办完手续了，状态挺好的，他跟朋友出去玩去了。我跟他说你从来都没有那么开心过。我说你终于回到单身汉的行列了。哥，我真的编不下去了，哥。如果你明天再不醒过来，后天还不醒过来，他后天还醒不过来，我要怎么跟妈解释啊，哥？哥，你听到我说话了吗，哥？哥，你醒醒好不好，哥？哥，你听不听到我说话呀，哥？别说了，你赶快先回去吧。孕妇的情绪不能有太大的波动。没事，我陪哥聊会儿天。叔母在外面等你，快别让他担心了，快回去。嫂子，你跟哥好好说说话，好好说说话。
是我，你快醒醒啊，你快醒醒啊，算我求你了，你能不能快点醒过来？是我太任性了，我不应该被你跟你离婚，是我太任性了，我求你了，你别这么跟我开玩笑行吗？你是在跟我开玩笑对吗？我求你别跟我开这样的玩笑，我错了，我不跟你离婚还不行吗？我不跟你离婚，老公你快醒一醒，以后我什么都听你的，我什么都听你妈的还不行吗？我什么都听你，我求求你了。生很多很多个孩子，你想要男孩女孩我一定都给你生，我们的孩子一定会特别可爱，如果生个儿子一定会像我，像我一定也会很可爱的，他一定会长得虎头虎脑的，一定会特别招女孩喜欢，他一定会很调皮捣蛋，会经常惹你生气，但是没关系，老公，我也可以给你生个女儿，生个女儿一定会长得特别像你，像你一定也会特别漂亮，特别乖巧，对不对，老公？又见到你笑脸，我说你一点没变，多随意的表演，时间飞跃，一瞬间就想回到从前，但这应该不是我要的从前。下雨天的季节，再次走完这条街，多熟悉的画面，一首情歌，两个人循环了好几遍，紧握着双拳都没说想念，微凉的指尖像昨天只远去的纪念，随无言，随时间会好一点，你已经走远，明天用什么去留恋，和回忆擦肩不回头要相见，下雨天的季节，再次走完这条街，你快点醒过来，你快点醒过来，老公，老公，你快点醒过来，行不行啊？你只有72小时，如果72小时你不行，你就会变成植物人的。你快点给我醒过来呀、啊！你快点醒过来，算我求你了，你快点醒过来啊！你还跟我说过。你会带我到巴提亚去举办水上婚礼的，你答应过你要给我补办一个水上婚礼的。用什么去留恋？和回忆擦肩不回头。你对我的承诺。向前。这是你对我的承诺。你还跟我说过你会爱我一辈子的，你说这一辈子你要我健康快乐，你要给我一辈子的幸福。
底是不是男人了？你快点醒过来！我求求你，快点醒过来啊，老公！如果你要是不醒过来的，没温度的这一辈子，你叫我怎么活下去？你叫我怎么活下去了？我在这个世界上还有什么意义？我求你了，快点醒过来。我是故意不起的，老公，你吓死我了！双龙，你不在张云峰那儿干，妈同意。只是这小劲儿马上就要生了。你这刚一当爹就失业，这怎么办呢？哎呀妈，您还不了解您儿子吗？啊，长得帅，人品好，又有型，到哪儿不能混口饭吃？哼，再说现在问题的关键呢，是我姐。你说这我姐跟我姐夫和好了啊？那虽说我跟我姐还有张俊峰，我们三个是发小，是好朋友，但是在这种情况之下，我总不能厚着脸皮还在人家公司干吧？有骨气。是男人该办的事儿，那就努力再找一份工作啊！行，那我可就当您二老都同意了啊！那我现在就去公司跟他说去了。行，儿子加油！好嘞。喂，哎，我是派出所啊！真的，行行行，我们马上就到啊！怎么了？哎，派出所打电话说咱骗60万那个骗子啊找到了，警察把钱追回来。骗子自首了？你可走吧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哎呀，哎，我的包呢？来，走走走吧，走吧，拿个包问吧。不行不行，有点歪，过来。行了吗？差不多了，好了，老公长得真好看。是这个姿势吗？双燕儿，我们俩能够走到今天真的很不容易，你放心，以后我不会让你再受委屈了。以后我再也不任性了，再也不乱跑了，这辈子你就是我的，我也是你的。妈妈希望你们永远这么幸福下去，相亲相爱，白头偕老。
小心啊，小心。慢一点，慢一点，不着急，不着急，不着急。好，情况情况，情况情况啊，情况情况，情况情况啊。我呢？我都没上手，你说你上什么手啊？啊！这是我爸之前留给我的，我不能打碎我自己。你可真是，在家休完产假多好啊！幸亏现在搬到你妈那，多折腾啊！我一次性搬完得了，全部拿到我妈那儿去，完了我生完孩子不就直接可以住我妈那儿了？别、啊、血不敢闹啊，小心点。你是领导，都听你的好不好？嗯，来，走吧，上车吧，啊！好。哎，咱们抓点紧啊，抓点紧啊！哎，真的去找张云芳辞职啦？是啊，我去他办公室说的。那他怎么说呀？嗨，他当然觉得我是百年难遇的人才了，觉得我这段时间把公司经营得不错，不希望我走，希望我留下，希望我继续担任这个副总。那你们俩聊天也没有聊个别的，聊点双面啥的？提他干嘛呀？工作场合。嗯，